珊珊姐，我到了，就住这儿。你怎么住酒店呀？像我们四海为家的，不住酒店住哪儿啊？拜拜。那，拜拜，珊珊姐。拜拜。没事啊，你是不是喝多了呀？酒劲儿见风倒热大，你不能喝，你就别喝那么多嘛，你这样太危险了。莎莎姐，没事，你赶快回去吧。哎呀，不用管我，你这样能自己上去吗？没事，你是明星，在这不合适，你快回去。没事，我扶你上去，你等着我啊。莎莎姐，莎莎姐真没事，你回去吧。哎呀，莎姐，这样真不好。走吧，我扶你上去。你这样太危险了。你住哪个房间呀？哪个？六。你快休息一下，我给你倒杯水。一见钟情的感觉吗？我一见到你就一见钟情了，我太喜欢你了，珊珊姐，你今晚不想走了好吗？你神经病啊！干什么你？珊珊姐，你干什么？不要走，我真的喜欢你，珊珊姐。干什么？你神经病啊！喂，干什么？滚！珊珊姐，王八蛋！神经病。仓库今天已经让人给收拾出来了，你要是住你就自己打扫打扫，我最近老毛病犯了，没劲儿给你弄。谢谢。把人给轰出来了吧？你看你这帮老哥们儿，你能靠的也就是我了。别看了，看也回不来了。你看那个时候我的头发多长，您再看现在，老了还是很帅啊。想当年，你别看你长那么丑，追你的姑娘可真不少啊。就拿阿莲说吧，多漂亮的大姑娘啊，有的国营单位还不去，非要学弹键盘，不都是为了追你吗？你还不承认？为我们曾经的青春。为我们的友谊。你女儿的事儿怎么样了？别提我女儿的事儿，你要提我女儿的事儿，你就别在这儿住了。宝贝，你看我给你买了什么东西？哇，好漂亮啊！哎，生态小菊。好啊，你给我留毛长呢。老婆，不是你长得这样子。这男的，我上午刚看一个抗战剧，就是小姨演的。你说现在的电视剧也不能找新鲜的，一模一样的情节，一会儿现代，一会儿古装，一会儿抗日，给老百姓都弄糊涂了，太逗了。你勾引我老公，你个妖精！我，哎，你老公根本就不爱你。你看小菊演这种挨打、被骂的角色，你心里不舒服。没有女主角那么光鲜漂亮，还遭那么多罪。不过小菊从小就自立，能到今天已经不错了。老婆，你求求不要这样想，老婆。我要回到熟悉。
这么晚去哪儿啊？一个公馆寂静的地方，琵琶它乐声在山谷回响。快点，你这人我把这段话跟你说完，我还有事着急得走呢。哎呦，我怎么了？要不然叫爽晚两年再生，这不合适吗？你说这祥子，人家是个孤儿，没爹没妈的，现在他有了孩子，咱再不让人家生，是不是因为美凤怀孕了，爽非要跟他较劲，才要生这个孩子呀？你说他们平时就老掐，这要是都生了。咱家房子又那么小，那以后咱们的日子可怎么过法啊？爱玉，我现在搬到沈阳花园了，等你从那个山沟里出来记得找我。你没吃早餐啊？你吃吧。我不吃，你去吃吧。送水呢，要是累就别去送水了啊。慢点开啊。不管怎么说，咱宁愿委屈了咱自己家的闺女，也不能委屈美凤。爽儿，出来吃饭吧，妈给你做了好吃的。喂，荷包蛋呀，妈，你不但是个好婆婆，你还是个好妈妈。这我一怀孕之后待遇都不一样了啊，一碗水端平啊！快吃吧，面一会儿就坨了。早知道我三两年前我就生他个三四个。别介，你生那么多，我不得活成这儿急死啊！你别急，你外孙子在我肚子里好着呢。我能不急吗？这一下子蹦出来俩小祖宗。咱们家可真有点吃不消了。爽儿，这个妈琢磨着，要不然那个你晚两年再生。什么意思？我为什么晚两年再生？他凭什么呀？这你先别急呀，这妈这不是跟你商量吗？妈也没给我开玩笑吧？我这是怀孕生孩子，不是排练演出，不能说坏人就坏人的。你别急，你听妈说，妈琢磨着啊，你这年龄吧，毕竟比你嫂子小。前年你嫂子不小心又流过产，这怪可怜的。王美凤出的主意吧？没有没有，不是，那你是我亲妈吗？爽儿，你怎么说话了？你这是我亲妈呀！我也三十岁的人了，您可怜可怜我行不行啊？妈，这不是跟你打个商量吗？这，哎呦喂，您是不是觉得我一点都不可怜，特别坚强，天生坚强啊？爽儿啊，你是不是铁了心的要生啊？生，我当然要生了。他王美凤生我就生，他不生我就不生。这事儿，这俩人也得较劲儿。哎呀，我的两个祖宗哎！